嗯。学长，你们专门做那个？哇，老太太的脖子。那边把它，这个可以，开始的时候你就知道。下雨的哈，下雪的哈。这个也快塌了，你看，这个也快塌了。已经弯了，这个柱子。对，这个柱子已经弯了，顶不住了。哎，这小哥还是当地人厉害啊，找路找的，太牛逼了。